小姚，你又在干嘛？去钓鱼啊？干嘛？这么大的雨还去钓鱼啊你是疯了还是神经啊？你是？我已经有很长时间没去钓鱼了，好不好？你再怎么也要晴天出太阳才有鱼钓嘛，下雨天哪里有鱼钓哦？就是下雨天才好钓，太阳大反而不好钓鱼，知道吗？真的就不懂了。我看你真的是为了钓鱼什么都买呀！天，当佩服你这种人了，钓鱼精神啊！我真的觉得你像个神经病一样你。你就去啦？好吧，那祝你暴富回来啊！祝你暴富回来。必须的。自从老婆回娘家以后啊，我已经有将近1个月的时间都没有出去钓鱼了。这不啊，老婆已经从娘家回来了，那今后我垂钓的时间可能就会多一些。本来我是打算今天天没亮的时候就准备出去钓鱼的，可是呢，今天这个天气啊不太好，早上醒来的时候刮风又下雨，所以没办法，一直拖到现在。现在呢已经是中午的2点了。我刚来，前面有2个师傅啊，他们就走了。刚刚我问了一下啊，他们是从今天早上就过来的，足足钓了7、8个小时，一条鲫鱼都没钓到，钓了几条那个小罗非。今天这个风啊也是比较大，我现在心都凉了半截了啊！辛辛苦苦跑这么远，听到他们回去的钓友啊是这样的一个结果，那既然来都已经来了吧啊，不管怎么样还是要甩2竿啊！刚刚回去的那2个钓友啊，他们钓的位置是一个滑尖，而我现在是找了一个回弯的地方钓，因为我钓的这个位置的话，风不是特别大，很长时间没钓了啊，今天就来这里碰一下运气。主线用的是2.0的，子线用的是1.2的。打点这个颗粒。我们再来打一点这个老坛的这个五谷杂粮。饵料开好了啊，我们现在暂时不钓，因为刚刚做的窝子，这个鱼的话一时半会的话应该没那么快进窝，先去煮点东西吃，吃饱了啊，等一下才有力气干活。这个地方呢，离那个吃饭的地方比较远，所以我就特意从家里面啊带了一个小的煤气灶过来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直接解决吃饭的问题啊。千里迢迢跑来这个地方钓鱼，千万不要是来这里吃泡面的啊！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那就亏大了。今天是大降温，又是带有寒潮来袭啊！如果不喝一点这个热汤，不吃点东西的话，真的是这个风吹过来的话，确实有点冷，有点受不了。泡面的话，我们已经吃的差不多了啊，赶紧开干。这个喝点汤，吃点泡面，现在才是感觉啊不太冷。
窝子打下去差不多也有1个多小时了啊，我们赶紧钓一下，再不钓的话天都快黑了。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！现在钓拉饵试一下。这个地方钓了半天都没口啊，窝子打下去都没口。我们现在换一个地方去钓试一下，不能在这个地方死守啊。趁现在这个天还没黑啊，我们换一个钓点，再打点窝。冬天这个鱼啊，它一般不怎么动。如果我们在打了窝之后啊，钓了半个小时都没口，那我们要换另外一个钓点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又来这个位置钓试一下。这还怎么玩？这个风越刮越大。这个水啊都是温热的，水温还是可以的。不过呢，今天这个鱼口太差了啊，钓了2、3个小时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现在这个风啊也是比较大，马上快要天黑了，白天都没口，也不指望晚上会有什么口。赶在这个天还没黑，赶紧把这些东西收一收。还好收东西的啊。兄弟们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个风有多大。